U-Car 自从购入这辆 Tesla Model Y Long Range 版本以来呢，我们已经累积了大概7万公里的里程。那当中呢，我们经过多次的能耗测试，那我们去了蛮多趟的环岛啊。那我们都知道呢，电动车呢，它其实保养的费用，它的周期是大幅的降低的。那我们拥有它之后呢，其实我们也只换过包括轮胎、滤芯、雨刷这些耗材。那我们在拥有这辆 Model Y 时间呢，那同事呢，其实对这辆电动车很满意的一个点，就是它比传统汽车来得更安静。这个优点呢是它的特色。那其实，在工程上呢，车辆在移动的过程之内呢，一定会有噪音的出现，需要克服。那比如说，当你把引擎拿掉之后呢，其实轮胎或是车体的共振的噪音就被凸显了出来。所以呢，现在汽车公司跟轮胎大厂他们在开发电动车的配胎的时候呢，它对于噪音的处理是一个很重要而且排序很前面的议题。那还有一个点是呢，因为当我们现在电动车它的保养周期其实降低之后，那你其实减少了去保养厂的机会跟时间。对一般来讲，你可能更少机会去看你轮胎的状况。所以呢，当你车子开了一段时间，你会发现，怎么车体的噪音变大？其实有很大一部分可能性是你没有去检查到轮胎它的状况已经变差了，而让整个噪音更凸显出来。那轮胎呢，除了它会影响噪音，那其实对电动车的节能效益，也就是能耗，其实轮胎占比的因素非常大。是因为滚动时候呢，轮胎其实是会变形的，那轮胎本体会吸收这些变形，把这些能量转换成热能啊，或是阴能散发出来，大概会有20% 的能量化成一个滚动阻力的方式，由轮胎这边消耗掉。所以呢，如果你能降低这个轮胎的滚动阻力的话，其实你就可以提升车辆它的能耗表现，也就是说，你满电呢可以跑更多的公里数。那我们可以看一下2024年的5月的销售报告来看呢，其实从1月累积到5月的电动车领牌交车数量已经来到11500多台，那代表着电动车销售呢在台湾是一直在加温的。那我们认为呢，其实电动车这些相关的零配件啊，包括轮胎啊，也应该更多的被测试、被看到。那所以这次呢，我们借着机会把这辆 Model Y LR 的轮胎更换成新上市的米其林的 Pilot Sport EV。那我们借这个机会来看看呢，到底这款轮胎在各方面的表现有没有更加的均衡性、更加的高阶性，还有它搭配 Model Y 的表现会是如何？这款米其林的 Pilot Sport EV 呢，它设计给性能级距比较高、那比较豪华、车个比较大的电动车来使用的。那原厂设计的规格呢，是从19寸到22寸。那我们这次用的规格呢是255、45、19。那我们重新来看这个轮胎的设计。那从胎面的花纹来看，它是用非对称式的花纹来设计的。内侧它其实是比较跟排水、安静性有关的。那轮胎的外侧呢，它其实是跟支撑性、操控性，然后还有一些抓地比较有关的。所以它这样的设计，它可以把内外侧分开设计，那可以满足到一个胎面上呢拥有不同的性能表现。那再看压力均匀化的科技，透过胎面花纹接地压力的优化的设计，那提升轮胎在加速啊、刹车啊，还有你的操控的时候，它的精确性的表现。PSEV 呢，它用的橡胶配方呢，其实是有针对滚动阻力跟它的结构刚性来进行特殊的设计，所以呢，可以让轮胎转向的刚性提升大概15%，那大幅降低了滚动阻力。那米其林呢，它这方面有做过公正的测试。那对比同样是米其林品牌的同级距的非电动车，这款 PSEV 它可以在续航力540公里的车辆上呢，增加大概60公里的续航率。那这个数据呢，其实是相当显著的差异。好，那在看完了胎面的花纹呢，跟它的橡胶科技呢，其实还有一个看不到的地方是它的内侧。它内部呢，其实有搭载一个降音海绵。那这个降音海绵它其实是坐在整个轮胎的结构里面。那根据米其林的测试呢，这个降音海绵大概可以降低约20% 人体的感受噪音的程度。所以说呢，其实效果是相当明显。好，那讲完这么多这条 Pilot Sport EV 的特点呢，那接下来我们就仔细上路测试看看吧。好，那我们再把车辆充满电之后呢，我们就出发了。那我们首先呢，先来讲一下我们今天的路线。那今天是从台北，然后开到台中的 U-Power， 然后可能休息一下，然后再回来，在内湖那边进行充电的结算。那我们在车辆的设定上呢，动态回收是设定成滑行的模式。那其他呢是标准，如果像是雨刷、头灯这些都是开成自动。那在高速公路上呢，我们会走国道1号，3义以北是时速100，那3义以南呢是110。那我们会从速限的+9来进行设定，我们会全程开启定速巡航、车道维持的功能。刚从台北出发，我刚看了一下，气温大概是28、9度左右。不过其实太阳照下来，其实还蛮热的。我们刚刚在拍摄的时候已经流汗了。然后一路往南呢，其实今天车流算是有一点点偏多的，因为拍摄当下呢，它其实是
端午连假之前的礼拜五。那我们现在开的里程其实快接近100公里了。那我们其实感受上呢，跟原厂胎比较，它是很明显的在经过一些比较高低差或者是一些凸起物的时候，传到我方向盘，传到我人体上的冲击波，可以感受变得比较软一点。也就是轮胎的调性，它比较有 Q 一点，它吸震性会比较好。那这方面其实跟它的舒适性改善也有关系。甚至呢，它后面的车厢的共鸣声呢，感觉好像也变得比较小一点了。然后我们刚刚其实用分贝计来测量一下车内的噪音。那如果在时速大概100公里左右呢，它的噪音值大概会落在76到80左右。那这个分贝值呢，其实跟我们之前测的是在低一点。那其实也刚好符合我们的主观上的感受。好，那我们大概累计100公里的行驶距离之后，我们看一下它的平均的能耗值。它总共耗了14度电，大概是每公里148瓦时。那其实比我们这样7万公里的背景值呢，大概是161瓦时。目前来看是一个蛮明显的差异，究竟最后会差到多少？我们结算之后来揭晓一下。好，那我们现在到了台中的U-Power 站，那我们现在这边会中途进行一个短暂的休息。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总共开了169公里，那用了24度的电，那平均电力呢是每公里142瓦时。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背景值，它平均的电力是161瓦时，所以其实差距还蛮明显的。而且我们这次测试啊，其实都是走纯高速，能耗方面就有很显著的差距啊。好，那我们现在已经回到了台北的内湖 U-Power 充电站。那我们经过了338公里，我们现在讲一下我们刚刚的主观感受。那这条胎呢，其实我们一上路的时候就可以明显感受到它的安静性、它的舒适性，都比它的原厂配胎来得更好。那包括像噪音的抑制、共振的减低，都比原厂轮胎来得更好。那这点也可以跟网友们参考。那再来讲它的操控性的部分。那虽然我们这次没有到山路上啊，或是比较激烈的操驾方式来体验它的性能，不过呢，你可以从它高速公路上的一些急速的弯，或是边弯车道来讲，轮胎的抓地力传导到方向盘上其实是相当足够的，那也可以给驾驶人很高的信心度。最后我们来讲一下节能性的部分。那我们刚才已经为这辆 Model Y 进行结算的，那总共充进了51.9度的电，那除以它的里程呢，大概等于1度电可以跑6.51公里。那这样的数值呢，其实让我非常的惊艳，因为我让我们同事这样长期测试下来啊，高速其实是对电动车比较相对不利的条件。那我们来看一下行车电呢，它显示的是每1度电可以跑7.04公里。那以高速来讲，这个成绩也相当的不错，相当的优异。好，那我们来比较一下它跟原厂胎的部分。那原厂胎呢，这辆 Model Y 它累计5万公里的行驶，那背景值约莫是1度电可以跑6.09公里。那这样的成绩呢，其实是混合了高速还有一些中低速。那我们这次测试呢，纯高速的情况下呢，比原厂值大概好了16% 左右，而且是高速的状态下，所以这是相当让人惊艳的部分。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测试这条 Passport EV 的部分。网友呢，如果对这条轮胎有什么疑问，也欢迎在讨论区跟我们分享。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哦，拜拜。